各位好，这里又是你们的快女拉伊萨。我后面的这个箱子，它就是热乎乎刚刚到手的搭载 M1 Max 芯片的 Mac Studio。 今天呢，我准备拿它来跟 M1 芯片最低配的 MacBook Air 来做一下视频导出以及读写速度的对比测试。我所用到的测试素材呢，都是来自于影视飓风的官网，我把素材的链接也放在了下方的描述里面，如果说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下载同一条素材，用你自己的设备在家里面也可以跑一下这个测试的流程，这样呢你可以更加直观的去了解到他们在速度上面的差异。那我们话不多说，正式开始。首先呢，我们新建一个 4K 项目文件，3840x2160分辨率，25帧的速率， Apple ProRes 422，然后我们把素材拖进来，重复4遍来延长这个时间线。点击导出 H.264， MacBook Air 这边也是一样的操作。最终 Mac Studio 耗时40秒，而 MacBook Air 耗时2分40秒。为了增加难度，也是响应一下粉丝群里面小伙伴的呼唤，我们也测试一下 AE 渲染的速度。打开 AE 新建合成，采用 UHD 4K 25的预设，然后呢我们把素材拖进来，让画面的尺寸缩放成为 4K。右侧效果栏，我们给一个极坐标差值，给到10。点击导出，输出模块这里呢，我们开启调整大小，然后点击确定。最终 ，Mac Studio 耗时26分51秒，而 MacBook Air 耗时34分46秒。读写测试呢，我们需要用到 Disk Speed Test。这里呢，我们把 Target Drive 选择桌面 ，Stress 分别选择最低1GB 以及最高5GB。最终结果的差异居然也是高达1倍这么多。那么性能测试呢，差不多就聊完了。这次 Mac Studio 吸引我的原因啊，除了它的性能很强大，其中很重要的一点是它的接口十分的丰富。从背面来看呢，从左到右是4个雷利斯接口，万兆网口，2个 USB-A 口， HDMI， 以及一个被苹果认可的极为先进的 3.5 毫米耳机孔，并且呢它的正面还有2个 Type-C 的接口，再加上一个 UHS-2 的 SD 卡槽。这下子要插数据线就不用再翻箱倒柜的跑到后边去找，要读 SD 卡也不用担心哎呀我的读卡器去哪儿了。换作是以前啊，不论你是用 Mac Mini 还是 MacBook Air， 要买2000块钱的拓展坞都不一定能够有这么多的高性能接口吧。这次呢我选择的是16499的 M1 Max 芯片的次低配版本，在现阶段呢，它完全能够满足我所有的需求，甚至是有冗余的。我觉得没有必要为了刻意去追求配置拉满而额外去花费那么多的预算。我们虽然穷，但是我们不说谎话。而且最重要的一点，从 M1 开始，后面的 M1 Pro、M1 Max， 甚至是 M1 Ultra， 其实都是拼接起来的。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我觉得这个并不是传统意义上面的升级。合理怀疑，等 M2 真正来的时候，很有可能又会出现低配秒上一代中高配的情况。好啦，唠叨了这么多，希望大家喜欢这条视频。那如果说各位也在家里面测试了一下自己的电脑性能的话，也欢迎在评论下方把结果告诉我哟。那我们下期再见，别忘了点赞、评论、收藏、转发以及关注我，拜拜。